今天修这台显示器是从垃圾站买回来的那一台，故障是开机黑屏不亮机，电源指示灯呢是一闪一闪的，像这样电源灯一闪一闪的。来看看哪里坏了，先把显示器的外壳拆掉。外壳已经拆掉了，看看里面的构造，这是屏 LCD 的屏，而且是一片二手的显示屏，明显呢是一个外壳全新，然后屏是二手的翻新显示器。所以啊，有时候你买到的显示器未必是全新的显示器，有可能就是这种，所以购买的渠道很重要啊。这边是电路板，这一块是驱动板，这两个一个是电源，一个是高压条。看上去东西很少，很简单嘛。接下来的维修思路就是先给这个驱动板外接一个12伏供电，看看驱动板是好是坏。如果外接12伏供电能开机，那证明是前面的电源板坏了；如果不能开机，那就是驱动板坏了。找一个外接的接口，像我手上的这一条，把它接在驱动板上。这是12伏的供电。然后接在这根线的接口上，看看电源指示灯已经亮了，说明呢驱动板是好的，故障呢应该在前面的电源板上面了。这时候呢再把屏幕接上去，看看是否正常显示。接上屏之后呢，可以看到是正常显示的。那接下来呢就去检测电源板的问题了。把它拆下来，这一块呢就是电源板供电用的。这样一眼看上去啊，就看出有问题了。看看我手指的这个地方，它是一个电容已经鼓包漏液了。它的作用就是输出电压的滤波，如果它有问题，就导致输出电压有问题。接下来就是把这个电容给换掉，换上一个同型号的就可以了。换完之后呢，把它装回去，把屏也装上，直接通电。通电正常显示，这样的话呢，这个机不开机黑屏的故障就搞定了。维修下来的话，就是一个电容坏掉了。最后呢，把外壳装好。好了，外壳装好，接上信号，通电测试，这效果也还行。这样的话呢，从废品站里收回来的一台主机和一个显示器，这个显示器呢就修好了，成本也不用多少，只是花了人工而已，也能当个二手屏幕出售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分享一个笔记本，也是从废品站里面买回来的，看看有没有用，是赚是亏呢？如果你对视频感兴趣，别忘了点赞加关注。